医生常常会提醒大家勤洗手保健康，但当心恐怕会因为你洗完手之后烘手的这个动作而破功了。英国一份微生物的研究发现，靠着强风来吹干手上水滴的烘手机，反而会让细菌扩散开来。尤其是强风吹干式的烘手机，吹个15秒钟就会让周遭的细菌量增加27倍，大大提升了如厕之后食物中毒的几率。 仔细清洁指缝，手心手背，保持双手干净，不让细菌入侵。但小心，接下来这个动作恐怕会让您的手白洗了。 根据英国研究发现，使用烘手机反而会让手上细菌扩散开来，不只是自己，周遭1公尺内的人都会遭殃，增加食物中毒几率。不同烘手机造成的细菌数量也不同，特别是强风吹干式的烘手机，因为把水滴吹散空中，烘15秒，细菌数量就增加27倍。暖风烘干式则是因为用热风，水滴比较不容易扩散，但细菌数仍然多出6倍，而且烘完一次要间隔15分钟，周遭环境的细菌数量 才会恢复正常。烘干机本身有没有清理？因为如果没有清理，它上面脏的东西会随着强风吹散到空中去。过去更有人测试，用烘手机至少要烘45秒才能消灭97%的细菌，使用擦手纸擦10秒就能消灭96%的细菌。因此，使用烘手机不如擦干就好。洗完手之后去烘干，通常都不会烘到完全干。如果很干，细菌不会滋生。 所以，如果你很快就要不想吹到干，就是说你很快就要走开的话，你赶快用擦手纸擦拭。洗手的过程是灭菌最重要的步骤，藏污纳垢的地方洗干净，再擦至全干，以免抵抗力差，反而被细菌攻击。记者杨哥讲，台北报道。